市面上有不少隔音房，为什么客户选择我们工厂呢？其实就3点：关上门能隔绝90%的声音，不像其他产品说话还要压低声音。里面的配置都是齐全的，这个是网线口，这个是插座，这个有 USB 插口，然后底上的话是有排风的，然后这个的话也是配了一个沙发，然后一个桌子的。选择我们乐博士的隔音房省钱，不需要单独隔一个办公室，插上电就能使用的，放在每个公司的角落都可以。